吃啥饭？吃面条。为什么？这天太冷了，吃面条暖和。收点儿。够了。大姐。咋了？你碰那个莲子和那个百合是不是给我做啥好吃的了？你猜？百合和莲子那么有营养吗？肯定是给我补营养的啦。给你做个银耳莲子百合汤，好喝吗？好不好喝不知道，反正能去火。反正给大家做的肯定好喝。系列莲子百合，真的？还得点银耳的味道。哦。这是？这是莲心儿。好吗？能吃吗？这个是肠，能够煮成喝。放这儿了。这是好东西。丢几个枣，给点银耳。这个银耳不用洗。免洗银耳，这个不用泡。煮一会儿。跟我想象的不一样，是不是也得多了？不多。如果喝不完呢？喝完没枣熬粥喝。熬粥好喝吗？咋不好？看着黏糊糊。虽然说稀，但是胶也不少。多好！这喝个最好了。你尝尝好喝不好？不行。尝尝。有点烫，烫能尝住。吹吹呀！好。甜甜的。还有一种说不上来的味道。不是这个最好了，下火。你尝尝。这个应该是。这莲子好吃。我不想吃。绵得很，比花生还绵。但那个莲子中心苦。有些没有莲心儿，但是莲子中心苦，但是莲子外面不苦。我知道，但我还是不想吃，我还想喝汤。必须吃。好吃吧？咳嗽多吃点，快吃。他嘴都烂了，能吃嘴。他嘴烂了就上火了，喝点去火。特别是那莲心儿，最好的吃了。吃的，我在吃了。你看多好，都化了，都化了。快吃。说了，问我说吃不吃？喝不喝？软糯香甜。这喝个最好，还美容养颜。快吃！我该吃。虽然说有点苦，但是这都是好东西，我告诉你，贵得很啊。你吃吧。比肉还贵。吃了啊，专门买来给你下火了。我不咋喜欢。我挺喜欢银耳的。你多吃点。银耳的最后。美容养颜。你要不要花瓣？我不要。快喝。